来念台语囡仔歌。月娘月光光到，月光光点油葱，三岁囝芳槟榔，芳到阿公店，阿公阿嬷咧钓鱼，鱼头鱼尾请亲家，亲家要食鲫鱼乌目粥，亲母要食韭菜南麻油。南狗脚啊球，手啊球，压大刀必石榴，石榴开去吃麻糉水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《月亮月光亮》9。月光亮，有点燃仓库。3岁子捧槟榔，捧到阿公店，阿公阿妈在钓鱼，鱼头鱼尾请亲家，亲家要吃鲫鱼挖眼珠，亲家母要吃韭菜浇麻油。交到脚也全屈，手也全屈，举大刀猎石榴，石榴开，乞丐披蓑衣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